哎呦哎呦，凉凉凉！比你还紧张。啊！真的很好推啊。哦。怎么这里边还有卖狗的？这不是卖狗的。我不敢摸它。摸摸背，摸背。这得生活条件、物质条件都达到一定程度了，才能够对这个宠物们更加关爱。嗨，大家好。嗨，我是 Ricky。我是 Nina。我是妈妈。嗨。妈妈快回台湾，不是，快回台湾，妈妈快离开台湾了、啊。然后我们就在想说，还有什么场合或者还有什么地方是妈妈没去过，是但是我又很想带她来体验的、啊，就是宠物展。是，因为我们在大陆是没参加过任何宠物展的，啊、就是对妈妈来说，我跟她讲，口头表述怎么表述，她也没办法理解的。是的。哎，刚好今天是高雄巨蛋这边宠物展的最后一天。对对对。对，我们想说，带妈妈体验一下。哎，对对对，刚刚。进地下室已经淡淡的有体验到了啊、哦，有推宠物推车的，还有推大鹅的啊，还有推大鹅 的, 大鹅的，对，让妈妈感受一下在台湾一般或大部分的人们对于毛小孩或宠物这一件事来说有多么的重视。对，这就又是对妈来说又是一个大开眼界的事儿、啊。我觉得啊，因为我第一次参加完之后就觉得挺不可思议的，没见过这种场景，长长见识。哎，对，再来长长见识。好吧，那我们就进去吧，走。你看，几乎都是小推车，有猫猫，有狗狗。哦，这都是狗狗坐的车呀、啊。对对，全部都。你看到没有坐小孩的，都是坐狗的。嘿，你好，看那个小鱼，跟真的似的哈、哦。啊，哈士奇。哦，这个哈士奇啊，对啊，哈。这是狗窝，哇。这个的话，它是冰的，它另外一面的话，冬天可以用。这个是什么尺寸啊？哦，这是 L 的 ，L 是890是吗？对，其实也不贵，可以，先看看。哇，看呀，谢谢。哎，那是什么？那小松鼠吧？不是，我也不知道那是什么。妈见识到了没有？那个是那种附属式的那种。哦。啊，那个猫猫身上。猫身上。哦、猫身上啊。爬的一个。爬着两只。哎呦喂，这也是宠物啊！哇，不行，这个我害怕。这有真的有人养这个当宠物、啊？乌龟你就是把它放着呗，也不太需要喂它什么。丢点肉就行了、哦。各式各样的。今天我们来的这一场还算小，但是已经这么多东西了，这么多人。这都是狗狗吃的呀？湿的，这是湿的，像调理包那样煮好的。它也可以单吃，也可以加在饲料。哦，这是狗狗的玩具。玩具、胸杯，给猫抓的纸板，这都是给猫用的。这叫猫抓板。猫抓板，猫抓板。哦，看这个玉针。哦，鱼是吧？很像超市卖的那种。怎么这里边还有卖狗的呀？这不是卖狗的，这个是动保处，就是动物保护处，他们。如果有收容一些流浪动物啊，然后状况许可的，已经打完预防针或结扎的，哦，就可以从这儿他就带来这边，因为这边人多嘛，所以他们就有比较多的机会被认养或认领这样。哦，对，那里有蛇，他们在看蛇。怎么这么好看呢、啊？很漂亮吗？哇！妈，你敢挑战手伸进去？我不敢。叫那个娜娜来挑战，跟你的衣服是一个色的。对，哇塞！这个想都不想，手就进去了。它咬你一口，不是说可以吗？可以，背着好了，背着，不怕。好，那你不要紧张。不要紧张，好勇敢。哎呦，凉凉。比你还紧张。啊！哎呦，它把它脑袋弄起来。我把它脑袋往下，我把它脑袋往下。好 ，OK， 这样。哎呦，我上得来了。不紧张。好，这样。真的好，耶！哎呀，他往上头来了，快把妈妈给吓死了！好了。谢谢。谢谢。抱一下。哎呀，大棉花糖 ，double 也是，谁抱他都好。这不是原肉零食吗？对啊。之前吃过他们家的宠物肉粽，蜜吉 double 都很喜欢，这次一定要趁宠物展补补货。哎呦，对狗狗哟，这个是算比较高阶的吗？还是说？它算我们家最热卖的款式。最热卖的款式，但是很好推啦，很好推。真的很好推啊。哦。我们是不是那个？是我们是，你好，hello。哈哈哈。对。这叫蟋蟀吧？不是蜥蜴吧？蜥蜴啊。哎，我没摸过，我也想摸摸看。好像假的，看起来像布料。哇塞，好酷哦！它会咬人吗？会咬。会咬哈，那我不要靠近它，可以摸它的背。对，
妈妈摸摸看。我不敢摸它。摸摸背，摸背，对。哎呀，哎，这个感觉还行啊。那我没见过。哇哈！战利品哦。这种车就适合在那种地下室要上来，我买完东西要往上堆东西。你姐跟检阅的也是的，坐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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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怎么样呀？逛了逛宠物展。这个宠物展在咱们那儿的吧，我也没见过，我也没参与过。先别说这个琳琅满目的这个大厅里边哈，卖的那点商品啊，就光看那点狗狗，不光是狗狗。猫、鸭子、鹅、蜥蜴、蟒蛇，还有、啊、哇塞哟！我就想啊，这人们养这么多动物当为自己的宠物，这是一种境界。哦，为什么说是境界？你要是说这人要是没有一点爱心，他不会去喜欢这个小动物们。嗯，咱们家养的那个麦子，从这么小点养到成年狗，养了三四年吧。哦See the jungle when it's very green. Just remember to love again. You belong to me. 妈妈真棒，妈妈真棒了。妈妈明天就是一个小伙子，我给你找个小媳妇儿，行吗，妈妈？找媳妇儿的吧啊。是吧，通过这个养狗，我就对这个动物吧，对狗狗类吧，有一个改观。结果到了你们这儿以后，你们家养的这两只狗，你们真是拿它当，真是当小毛孩儿，好像吃的喝的上边，还有对他们的这个态度方面等等的啊，以至于到今天去那个宠物展，哇塞哟，这人们推着小车，推着那小狗，那小狗哎呀，还像公主，像王子似的坐的车上，那个悠闲，那个自在，那个而且打扮的都挺漂亮，白的、雪白。干干净净的，干干净净的。就说这人吧，到了一定的境界才能够养这个呢。不是，人有一个研究，就说是一个社会的发达程度，就取决于对能对狗的对待宠物的态度。对对对，是，确实是这么回事，就得生活条件、物质条件都达到一定程度了，才能够对这个宠物们更加关爱。咱们那儿现在也越来越多宠物周边的东西，只不过就是小城市还是不能跟大城市比啊。据说北京、上海也都有这种大型的，只不过咱们没有参与过。但是在台湾宠物展，北中南每年都好几场。哦。咱们今天还是最后一天，想说人应该少点，人也不少，也不少啊、哦，还下着雨，人们冒雨去。我看那个货架子上一个一个的摊位上，摆的那点狗狗吃的，说实在的，我都想吃，那么一看就那么好吃，看着就很有就吸引人啊、哦。对，咱们今天买的这间方氏如意的，本来就是主打宠物鲜食的，都是人能吃的食材啊、哦。我一看狗狗吃更小蛋糕，就和人类吃的那个蛋糕那个模样一样，一样的他说是纯。肉的，对呀、啊，纯肉的呀！哇塞，我都想吃一口。通过这次展览吧，我就感觉到我也有必要养一个小宠物。你，但是我不是说我非要养狗啊，我想着买个小乌龟，怎么？我买个小乌龟放在池子里边，没事了，对它说说话啊，就是说有那么一个寄托似的哈。养吧。而且我听旁边有一个人说，这乌龟有吃肉的，还有吃菜的。哦、我买那种吃菜的。哦，你买吃素的乌龟。不错吧，就带你出去玩一玩。不错不错，说咱们也是收获不浅，买了狗狗的鲜食，然后又买了给 Double 买了一个睡垫、还有买了个推车，叫他们也上升了一个档次，有车一族。对，有车一族。你看着这累的，这两只困了哦，咪咪睡吧。